话题，一般人拢惯是早顿食煞才运动，身体较有气力。不过，英国一份国际期刊上新的研究讲，食早顿进前若是先运动，安尼用掉身躯的热量，也有油会较济，胰岛素浓度嘛会较低。因为空腹规暝了后，搁再运动的时，就会引起到规身躯对碳水化合物转换这个肝糖会当转化做能量。啊，若是肝糖用了后，身躯就会用油来变做能量，安尼就较瘦。 透早袂食饭，搁咧做运动，真侪人拢是较惯势，着爱先食好饱才有体力。不过，即摆英国有一份研究讲，若是伫咧食早顿进前先来运动，安尼电脑通来芳烧搁较侪油脂。研究找身体质量指数 BMI 伫咧25以上的查甫人来做实验，甲分做运动前食饭甲运动后食饭两组，结果发现讲，这两组的健康的情形拢有改善，体重减轻的情况嘛是差不多。 不过，伫咧食早顿进前个先运动的人，伊的油脂芳烧加一倍出来，腰笑素的刻度嘛落真济落来。不过，这个国内医师有无同的看法。对血糖来讲有变好一点了，可是整体来讲，现在认为比较有效的运动应该是餐后运动，血糖已经开始很高的在上来。 这时候你运动，它刚好就把这些升上来的血糖用掉。其实英国的研究会主张讲，伫咧食早顿进前先运动，主要是因为这个空腹一暝了后，若搁运动，安尼就会逼这个身体将碳水化合物甲转做肝糖内底提取能量。变啊，这个肝糖无甲要了的时阵，身体敢若会当靠进前欠落来遐个油脂来做这个能量的来源，达到加倍瘦身的效果。不过医生嘛提醒讲，这款的做法是有限制。 如果在餐前运动的话，还是属于温和的，要做点暖身运动，做点没有那么强烈的运动比较适合。除了讲伫咧食早顿进前袂当做伤过累倒的运动，糖尿病患者嘛无适合。另外嘛会记你讲加补充一寡水分，着爱先养成好的习惯，不管是经食饭前还是食饭后来运动，安尼才会当互咱瘦体阁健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